在参加法会当义工期间，经常磕磕碰碰，有点小伤。请问该如何区分是自己有做错事情了，还是过了一个节呢？请师父慈悲开示。首先，你这个问题要看，如果你今天在做义工的时候，你的脑子自己最清楚，如果你碰伤一点了或者不开心了，我告诉你们，最大的问题你要想一想，你眼睛有没有看看哪一个漂亮的女孩子啦？如果你在这里做义工啊，维持，你眼睛瞄一下弄一下，你这手待会就碰一下，这就是马上消掉，因为你在做功德，业障现世爆掉了。如果你觉得自己什么都没有而手碰伤的话，有可能是误伤，倒不一定是有灵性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啊。所以这个时候你要更加的啪一下，因为福建狼是爱啪才会赢啊。明白，感恩师父慈悲开示。